海军舰艇岳飞舰五一号油弹补给站康定级的西宁舰，在结束了海上3个半月的生活，游历过9个国家之后，终于回来了，让前来迎接的家属非常的激动，还有人被拱着当场求婚。开心的挥舞着手中的旗帜，岸上的同袍也兴奋的左右挥舞手中的帽子。原来是海军舰艇成功级的岳飞舰、五一号油弹补给舰，还有康定级的西宁舰，结束长达3个半月的敦睦访问行程，终于回家了。看到心情了呐！啊，这个真欢喜啦！我说有没有想念家人？想，很想他们。海上3个半月的生活，经历过9个国家，让久久不见家人的军舰船员非常激动，甚至被亲友拱着当场求婚。你不上去，我要给他一个惊喜，在我的爸爸妈妈上去，然后他要给我更大的惊喜。还有人特地制作牌子欢迎爸爸回家。在岸上的家属引颈期盼，想要赶快见到家人，一看到就立刻送上热情的拥抱。而敦睦支队13号也会合护渔船舰，在台菲重叠经济海域向菲律宾展现军力，展现我方的护渔决心。联合报留学生高雄报道。